大家好哈，我想现在开始我创立了这个 CLEC James 漫谈的 Podcast。那最主要的就是说，可以将平常生活上的一些小事，还有很多朋友在跟我提说，除了礼拜六的长篇长投资之外，还有其他看什么事情可以跟大家分享的。我也是想了一阵子，那我也不知道这个频道可以做多久是多频繁的更新。不过很多事情我们就是先做再说了哈。所以出门了才可能到，那我就开始今天第一次的这个 CLEC James 漫谈。那我想这个形式，这个节目的形式，现在我也还没有确定，所以前面的几集可能是跟大家随性的聊，那没有什么特别的主题，不会说像之前说每一个影片或者是每一个短片有一个固定的主题。那像这个漫谈嘛，就是好像炉边漫谈，或者是一般我们朋友间的聊天这样哈。那我现在就是要今天美国的收盘美国应该是8月4号吧。8月4号，这个市场纳斯达克指数涨2.59%，这是非常高的涨幅哈，也是很难得看到的涨幅。QQQ 涨3.4%哈。Apple、特斯拉、NVIDIA、Microsoft 都涨涨得都蛮多的Amazon 跌 ，Amazon 一定有什么特别的事情让它跌了。不过我们就不去分析个股为什么涨，为什么跌。那我相信这一次这个大涨，当然可能跟中东情势和缓也有关系，还有再来就是那个日元喋喋不休，那美国出手干预。美国是一个非常讲究不可以干预汇率的国家，认为汇率都应该要让它自由活动、自由浮动。可是这一次的美国财长贝森特竟然能够花好几百亿元去这个逐贬日元的升值，降价不是贬值，所以日元的涨幅这一周5天来，日元的涨幅差不多3.7%，在这个汇率的变动是非常的很不一般的了哈。等于说美元在这一周对日元跌了3.7%，所以这个也是在经济过去的历史里面很少发生的。那日本的汇率喋喋不休，有他们国家的非常基本的问题了，就是说，因为日本长期30年的通缩，那他们就一直想要通膨。那为了通膨，所以他们就去降息，
甚至降到零利率。可是其实你若体质不好，因为日本失落的30年，那你这个国家体质不好。什么叫体质不好？日本为什么会失落30年？那这个原因没有去解决的话，你光靠输血，就是说一个人很不健康，他身体很多结构都出问题，或者是他就是本身像日本本身就是不消费，那为什么不消费不去解决，而一直在输血的话，那这个就会造成你这个输血是没有用的。那也就是说，这个人他可能很多器官，他一直把血液都存起来，他不想把血液流出去，所以你一直输血只会撑大了那个血器官的血肿而已。这个就是日本经济为什么在低利率的时代，它没办法造成通膨的原因。那如果不去解决通膨的问题，就会造成今天日本的现象，就是治标不治本。那日本这种治标不治本的问题，造成了日本长期30年的失落。这里我想，之前我以前上课有讲过了，那我想我们用漫谈的时间来谈一谈日本为什么会有失落30年这个状况。第一个就是日本在当初泡沫之前，一个东京的房地产的市值就可以去买下整个全美国的不动产，所以这个泡沫是非常的大。那日本人全国疯买房，所以大家都背了很多房贷，而且不是个人买房，它还造成了很多企业，因为日币那时候升值，那日币升值，日本的公司的外销会比较受到压抑。那为了产生获利，很多公司也跟着一起炒房，所以很多公司去贷款买房，因为做房地产的回报远远高于做实业的回报，所以整个日本各行各业个人全部在炒房。那银行端也是无限量供应炒房资金，因为外汇实在赚太多了，所以就造成日本整个房地产的泡沫。那为什么日本的房地产泡沫最终会破掉？就是日本央行造成的。日本央行最后就是因为美国要日本日元升值，所以日元那个不是那时候美国跟欧洲几个国家开了一次会，强迫日元升值，所以整个日元就升值。那日元升值是外部造成的，那可是日元升值会造成这个日本的企业生意比较难做嘛，外销比较难，所以日本的央行理论上应该要升息，因为实在过热嘛，它应该要升息。可是日本央行竟然是降息，所以你们知道，就是说
那时候日本的经济非常好，那全世界美国这个已开发国家要求日本货币升值，那日本货币一升值，央行的思考逻辑说，那如果一升值，我们的企业会有问题，所以我就降息。结果降息没有刺激整个企业外销，反而是更刺激了整个房地产泡沫。这是日本应该是那个时候的错误，就是说这个央行下了错误的这个政策，造成日本双重的打击。第一个，企业因为日元升值受到压抑；第二个，又将利率调低，所以整个资金全部涌向了房地产，造成的这个世纪大泡沫。好了，那世纪大泡沫结束之后，整个日本的企业、银行、个人都是有大幅的欠债。那这种状况之下，就是会变成这个债务型的通缩。什么叫债务型的通缩？就是说，你像中国现在也有一点点现象，就是说我买了房子，也买了贷款，那房子如果一直涨，那我的这个无形的财富就增加，我内心里面会认为我很有钱，所以我也敢消费。那反过来反向就是说，如果这个房地产是下跌，而我又欠了很多债，我每个月都要还贷款，那我就不敢消费。欠钱不可怕，是资产又跌了之后，双重的打击，让个人、企业、银行都不敢消费，不敢扩厂，不敢这个把钱贷出去。那日本还有东方的国家的文化，就是一种我们宁愿扛住，不让它破产。就是说，破产是一个很丢脸的事，尤其像日本，他们觉得破产可能要切腹自杀了哈。所以所有的从银行、企业到个人就扛着这个债务。那你知道房地产的债务一扛就是要30年嘛，所以就造成这个过去日本30年的所有个人、企业、银行都在还债，不然就是在填补他们的这个银行的这个那个叫什么不是烂头寸，银行的反正就是人家不还款了哈。好，所以日本这个债务型通缩，所有人都在还债，还了30年，终于还完了。还完了之后呢，日本就开始消费了。所以最近日本除了开始消费之外，那日元为什么会贬值，跟这件事情也没关系哈。所以日本就开始消费，所以它会通膨就上来了，这就很自然的，跟什么央行政策什么都没关系。所以你央行政策拉低利率，拉到负利率，还是没有消费，是因为债务型通缩让整个日本失落30年，大家不敢消费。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一样是房地产泡沫，那美国的做法就不一样哈。日本的房地产泡沫，大家都不倒债，也不敢把房子丢还给银行。那银行欠债，央行也不去兜底，那这个造成这个债务型通缩30年。但美国处置方式就不一样了，美国的央行跟财政部处置方式，他们在次贷风暴的时候，国家立即出来兜底。什么叫兜底？就是说所有银行的不良债权
全部由央行买走，所以银行就表内就干净，所以那银行就没有这个被倒债的资产，那银行就可以继续放款给大家。那企业的话，因为美国企业跟个人，就是我如果破产了，我就是 file Chapter 11，我把我剩下的房地产就还给银行，我就没事了。所以个人的话，比如说你有100万的房子，你买了，那你借了70万的贷款，那如果这个房价还在70万以上，那我其实我的房子价值还是高于我的欠款，所以我就会继续保留住这个房子。可是这个房子如果跌到剩60万的时候，那我欠银行70万，那我这房子卖了只剩60万，那我怎么办？我可能也失业了，我也还不起款了，我就把房子还给银行。那银行怎么办？银行就是把它拍卖，拿到60万，那银行就只能拿到60万，虽然他借你70万，所以银行就亏了10万。可是银行不能再去追这个个人的财产了，因为当初抵押的是房子，不是个人，所以银行是因为这个房子才把钱借给这个个人，所以个人把房子丢给银行之后，他就没事了，银行就不会再追缴。那可是个人当然是有信用变成不好的状况嘛，那这个就是你信用会受到伤害。可是个人不会像有些国家为什么会被标记成这个不良的事情，那变成所有的银行账户都被锁起来。美国不会这样，所以美国在处理这个不良债券的时候，不良债权的时候，是一个比较人性化，而且有利经济。所以企业个人如果整个房地产下跌，他们是可以把这个烂头村的房地产丢还给银行。那银行太多这种倒债的银行就会收紧银根。那所以美国政府就把那些不良的债权全部打包买起来，那银行就没事了。所以变成次贷风暴，从个人、企业到银行都没事了，就把这所有的债务一次给它就是归零清掉重来马上大家就开始赚这个月赚的钱，不用去还贷款，也不用还债。银行也是可以把钱贷出去，因为央行就把钱注资到全国的银行，要他们把钱放贷出去。所以这个整个美国经济就很快，08年、07年次贷风暴，到过了1年之后，09年3月就触底就上来了。所以这个就是美国虽然发生了一样大的这个房地产泡沫，可是他们1年整个经济就恢复健康就起来了。那可是日本的房地产泡沫就是因为从政府、银行、企业、个人都有不一样的这个人生哲学吧，认为债务就是要自己扛自己扛。那你把债务倒债，那这个是不可原谅的名誉损失，所以就全部的日本人就扛了30年。这个就是整个过程所以第一个，这里面房地产其实是一个非常高风险的资产。再来就是国家跟国家之间的这个房地产抵押的制度，
是不太一样的。像你台湾，你这个房地产你缴不去贷款来了，银行可能就拍卖你的房子之外，因为你有欠银行钱，银行可以通令全国的所有银行，你只要在里面一存钱，马上银行就把钱扣走了，所以你变成没办法在银行里存钱。那你要找工作，你要领薪水，变成都要拿现金，不可以不能 deposit 到这个银行账户。那你没有银行账户，你要开网约车，你要做什么生意，你就没办法收款，那就会造成很多这个房子破产的人，第一个不敢倒债，第二个一倒债，他这一生要翻身就比较难。可是美国不会，美国就是你倒债，把房子钥匙丢给银行，你走人就好了，这里跟你没事了。这个就是很多这个社会系统还有人生哲学的不一样了哈。像在美国的话，亚洲人的父母通常都在家里终老病死，由子女照顾，因为子女就一直撑着照顾可能老年痴智的父母，所以美国的老人院里面统计亚洲人，第一个就是那些 nursing home 嘛，就是失智老人的比例相当的低。第二个，当然中国老人要在家养老的观念也是一种。最后撑不住了之后，才会把老人送到养老院去。还有中国人的，我们亚洲人的理财观念不一样，亚洲人就是家里有一点财富嘛，而且就父母的钱都想要留给子女，所以不想要用自己的钱去养老，或者是住那个 nursing home， 或者是住那个失智老人公寓。因为你去住那边，你如果手上还有80-90万、100万美元，那你去住那个 nursing home 的话，一个月就要15000美元，你可能住了5-6年、10年，你的资产就全部用光了。所以大家为了保留老人家这100万以上的这个资产，就在家里扛着照顾老人的责任。其实这是不好的了，老人家有钱，那去自己付钱，就去住老人院或者去住这个照护中心。其实美国的照护中心可以帮老人家照顾得非常健康，他们的食衣住行都照顾得很好，会帮他们做活动，会帮他们做复健帮他们擦指甲油，还有一些团康。虽然是失智了，可是他们还在那边过得很有尊严。只是说你如果资产的人就要先花自己的资产，那你如果资产都花光了那就会有 Medicaid， 就是说这个低收入或低资产的人，他就完全国家支付了那你也不用担心了。所以老人家的钱自己花光了之后，就国家全包了。这个就是美国人想说，那我的钱就这辈子花光了就好了嘛，花完之后就靠政府了。可是亚洲人不是啊，老人家有100万、200万美元，那就想说，如果拿去花一个月15000、2万块的话，那花完了，子女就没有钱继承了。他们都没想到，那就花完就花完吧，花完之后就让国家去养了嘛，所以美国的养老是开始用你自己的钱，用完之后就国家全部兜底到你终身结束，没有子女的责任。所以理论上，奉养父母在美国不是子女的责任，是政府的责任。第一个就是父母自己的资产先用，所以养老是父母自己的责任。
养老是父母自己的责任，当父母的钱都用完之后，就是国家的责任，跟子女一点关系都没有。那在亚洲的国家，像台湾的话，就有这个没有尽到奉养父母的责任，这是有法条规定的。所以这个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所以为什么台湾很多年轻人受到要奉养父母，要照顾年迈的父母，40几岁就要不能去工作了，因为家里实在是要照顾1个或2个父母不容易，没办法兼顾上班，这个就是社会制度的问题了。所以我常常讲，这个美国的话，小孩子18岁以前是国家养，65岁以后就国家照顾了。你当然有钱是自己照顾了，你没钱了也不用担心，18岁以前国家养。比如说这个子女有一个家庭，先生是主要的收入来源，那小孩子7、8岁的时候先生走了，那国家会养这个小孩，也会养这个家庭。钱是不多啦，比如说一个小孩可能，我记得20、30年前可能1200块美元一个月一个小孩。那你有3个小孩，那当然就有3600美元。那照护者就是监护人，照护一个小孩好像也有1200多美元。那现在当然可能快到1600、1800了吧。那整个家庭一个监护人，一个妈妈在照顾一个小孩，可能1个月也可以拿到3、4千美元了。这个跟你的收入没关系哦。这个太太还可以出去做开 Uber 工作，可是因为这是社会保险，就是先生当初上班有社会保险社保，所以他走了之后，这个给付就是这样，给付到这个小孩18岁。好今天本来也没有想到要特别谈什么事情了，那拉里拉扎的，从今天股市的上涨到日本失落的30年，到最近美国财政部这个拉抬美元，还有财政部拉抬美元这件事，我再补充一下，因为日元一直贬，那日本央行为了拉抬日元，他要做什么事？他就是要去卖美元，把日元买起来就是卖美元买日元。那这样看日本的货币会不会升值？那日本央行怎么有钱卖美元？他们手上也不是很多美元，那他就要卖美国的国债。所以美国的国债如果被卖了，那美国的利息就会上升，对美国的经济影响很大。所以说美国的债券如果被卖的话，那美国利率就会跳高，一跳高对美国的经济伤害会很大。所以为什么美国会出手去救日元？因为不去救日元，他最后会伤到自己。所以美国去救日元，不是说狭义的道义责任，没有，他就是为了巩固自己的债券不要崩盘了，所以他就花了几百亿去救日元。至于救得起来救得不起来，我也不知道，因为日本的这个货币的这个问题实在太深了这个烂到根里去了。日本如果不升息，因为日本一升息的话，日本政府的欠债就还不完了。日本欠债已经是超过 GDP 的2、3倍了吧，所以你的税收光去还利息都不够，所以日本政府享受了30年的零利率，所以大量的印钱，大量的印钱买自己国家的股票什么什么这个其实这个时候都要还的啦都要还的。
所以美国去救日元，最主要不是为了道义责任，而是为了巩固自己美国的债券的稳定。不然日本是持有美国国债第2大嘛，日本如果持续卖国债的美国国债，那日本的国债就崩盘了，那美国就会有大麻烦。好，我想今天这样拉里拉扎也谈了快30分钟了哈，那我们今天就先谈到这里，那下次再聊。OK， 好，拜拜。